这么高，惊吓指数，他还一直在。欣赏就好了，不要录了，录太多哈。用眼睛欣赏。看没有这么近看，头，你看现场的了，不要录了。看现场的啊。看，难得被你向后找，帮你拍一下。这个漂亮。对，你看，看不看？哎，这个比较漂亮，这个比较好。用眼睛看的。我用眼睛看啊。那你干嘛一直拿手机？
8分钟啊。